这里是大型互动职场招聘节目《非你莫属》，欢迎节目主面试官普雷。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欢迎来到天津卫视《非你莫属》，我是涂磊，欢迎所有来到现场的男男女女们，谢谢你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天津卫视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IPTV 网络电视或者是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观看本期节目。非你莫属由港荣蒸蛋糕独家冠名播出，港荣蒸蛋糕非你莫属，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热烈的掌声送给十二位老板。有请今天的第一位选手。进了保险公司，我就扫大街，就吃饭，坐公交车，地铁，我都在跟旁边的人聊。两三个月就晋级到资深了，一直就坐着就没有下来。我不怯场，然后亲和力强，执行能力也强。我现在就是想稳定，给孩子一个稳定的生活吧，稳定的收入。徐冰，女，34岁，陕西人，专升本，西安交大医学院临床医学专业。大家好，我的名字叫徐冰，33岁，毕业于西安交通大学，专升本临床专业，开过诊所，摆过地摊，还在肯德基打过工，先在一家保健品公司做销售工作，半年后呢，到那个保险公司，一直从事保险行业，到现在为我的客户做服务。今天来到非你莫属，想寻求一份销售工作，或者是各位 boss 认为适合我的工作。谢谢大家。主持人好。你好。徐冰其实有接近10年的保险行业的销售经验，他是因为已经是两个孩子的母亲，对对对，然后呢以前的保险公司，以前的工作呢没有办法给他真正工作上的安定感和安全感，他想借助自己以前销售方面的能力，在非你莫属找到一个真正的靠谱的能解决五险一金的工作。对，因为孩子马上要上学了。我理解这种心情，所以愿意支持你。孩子多大了呀？两个孩子，一男一女。嗯，不不不，两个女孩，我喜欢女孩。你喜欢女儿就能生女儿也是幸福啊。两个女孩都挺听话，多大了？老大4岁，老二10个月。哎呦，这两个都是要操心的时候啊。那我就先问一个实际的话题吧。您要求最低薪金多少啊？8000加。那有家庭有孩子，有没有地域的限制啊？北京。一定要是北京。您离得开孩子吗？孩子才10个月大，还有一个4岁呢。没有办法，我得挣钱养他们嘛。了解一个心情啊。徐冰感叹说，自从这个工作当了妈以后，8年没去过迪厅了。啊，这个你都知道。最近去蹦了一回迪，这个老胳膊老腿儿蹦得腿疼。我的膝盖疼，确实是，是吧？我特别爱跳舞，你知道吧？然后一上台是那种人来疯的感觉，是吧？但是我从来没有跳到过膝盖疼，对，没想到。我真特别好奇，就你这个形象在迪厅会什么样？我们来一段群魔乱舞。对对，我特别喜欢看看。我们想看韩虎跟韩虎行，来来韩虎，来掌声欢迎韩虎。韩虎，张博，张博来，带一下气氛，让我们来纪念一下逝去的青春啊！来来来。随便跳。哎呀，现在是迪厅倒计时时间啊！来来来，掌声。哎，虎哥，你真的好不正经啊！要有互动啊！特别不正经。要有互动，要有互动啊！韩虎，你不能只能搓澡。公体小王子。虎哥，嗨一点，虎哥。一会儿我还要给大家唱歌啊，待会儿那个天生我有才，好不好？对对对，来来，谢谢两位，谢谢两位。这三个人在那个酒那个迪厅跳舞，那是一番特有的风景啊，就是一个光头强，对，带两个，带两个，熊大熊二。哎，你还别说，你一跳起来的感觉，我对你突然之间重新认识。石斌啊，我最担心的一刻终于就来了，你知道吗？在台下的时候，他跟我讲说。他今天求知意向还有演员，我说你打住，你一下没搂住，你就又暴露了你的本性，你知道吗？没事没事，偶尔疯狂一下是可以的啊，毕竟被两个女儿
搞得这些年都没有自己的业余生活了啊，好吧。一开始是做保健品销售是吧？对，做的怎么样？也做的挺好的。做的挺好的是什么概念？就是当时公司招了五个人的小组嘛，我的业绩是第一。什么销售模式？销售模式就是我们在北京晚报上打广告，然后呢叫这些五六十岁有糖尿病的老头老太太或者是三高，然后在会议上就是做会。你是扮演什么角色？我当时主持人。哦，你是做主持人。那个促单都是我。然后我就挨个打电话，然后我说某某阿姨，那个我们今天的产品你听了会以后怎么样，得到什么启发。好，反正真的签的挺容易的。我拿了一个结果你卖了多少？反正每个月都能出三四个客户，5000多吧。5000多的销售额。对，这个数据参考意义是什么？应该来讲是一个比较差的数据，工资都得1000多，将近2000，然后才销五次。一旦跳起来的时候，你就知道这是个没心没肺的大姐。对，所以他才能够这么天真烂漫啊。着重讲一讲你从事保险行业的这段经历吧。因为我刚进公司也不久，然后呢我的客户也都是从陌生来了，就是我扫门脸儿，凉皮店、五金店、地铁里跟我挨着坐的人，我要下电话号码，最后就成了我的客户。你要一个我看看，他旁边坐了一地铁上在玩手机的。你要一个我看看。那个先生您好，你不要我电话号码啊。您有孩子吗？有。多大年龄了？不，跟你有什么关系啊？哦，我喜欩孩子，我有2个女儿。你不是人贩子吧？绝对不是，我是那个保险公司的。哎，我最怕你们卖保险，对不起啊，我还很忙，我打个电话啊，不好意思啊，谢谢啊，再见。那这样的客户我就一般放弃。其实是对的，对，分钟产值很重要。这个答案非常棒。就以你的判断标准，你认为谁有可能成为潜在客户？我觉得尹老板最有可能。我们这样，我们这回是俩人，正好这个尹峰在刘亚彤的店里买衣服，是吧？你也正好在那儿。来。哎呀，尹姐，好久不见，你怎么今天到我店里来了？看你圈里发的那些衣服都特别适合我，赶紧来试试啊。哦，真的啊？随便试，你穿什么都好看。赶紧插进去，他俩都演半天了。他们在聊天的时候，我不打断。哎，那个尹姐，我听说你马上上新三板了。是，对，我也想上。你也拿了 A 轮呢。好，此刻停，你赶紧插。这样是不能插的，这样基本上是没有效果的。比如说那个尹老板从他的店里出来了，我会及时走上去，我说这出来了，出来了，配合一下。我说这位女士您好，我耽误您几秒钟的时间。你是不能停车，会罚款的，我得赶紧上车。尹峰，这什么人？你认识吗？怎么你刚出我店就给你拦住了？什么人啊？哎，你们门口好多副驾驶服务啊，这保安给他带出去。走。没关系，这种情景我一般都是在笑对客户。如果确实不理我了，你们走了就走了，无所谓，我再继续。也放弃。但是徐冰啊，刚才啊，其实他们俩聊天给你提供了好几次机会。对，我一直给你留着气口呢。对，没错，就是你完全可以说，哎，新三板，哎，我们公司也在上新三板。你就经常干这种事儿，对啊，莫名其妙插在人家话口面前。没有啊，这是一个共同的话题啊。好，来吧，我们先第一轮先选一下吧，好吧？来，第一轮选择去货流。还有实战灯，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真的好想你啊！真的好想你，送给大家我清唱吧。我在我们区上就是获过奖的，然后婚丧嫁娶的场子我也跑过。我的天哪！你在丧礼上唱，我真的好想你吗？哎，你们真的是不了解，确实是这样子的。真的。对。我们这里还是喜事儿啊。那个徐冰啊，这边。对，话说的这么满，一定要唱好啊，因为这首歌可是我的看家绝活。哎呀，你唱的不好、啊，对唱吧，二重唱呗。你们唱两个版本，一个红版本，一个白版本。真的好想你，我在夜里呼唤你名。亚彤姐。
天上的星星哟，也了解我的心，我心中只有你，真的好想你，你是我灿烂的黎明。寒冷的冬天哟，也早已过去，但愿我留在你的心。这听了真是脏了，太悲了，不是，特别闹。我就想说，亚彤唱的绝对是这个白事儿。亚彤太像，你绝对是白事得唱。我当时我就想说，家属打理。而且亚彤一边唱一边抖。对，来吧，今天算是过了把瘾吧，啊。哎，其实我有个问题啊，徐冰，你的性格也挺好的，因为我有朋友在保险公司吧，跟他们说，就保险公司里面那个就是。孩他妈这样的母亲这种类型啊，基本上卖保险特别容易，因为很多保险都卖给孩子，所以他们很多母亲就在家，对吧？然后看孩子，然后每月还能收入一两万。我可以能把它当一个业余吗？哦，来来，我们说回来，说回来吧。不是，那你业余时间确实在做这件事情吗？就是你到了谁的公司里，先把公司的员工当客户开发一遍，是这样。对呀，我孩子现在上幼儿园嘛，他的朋友都是我的客户嘛。但是如果你真的把企业里的客户作为你的第二职业的客户重叠在一起，就会产生一个严重的职场问题。如果公司有严格的规定，我不会的。但是比如说，那个你在阮总公司里卖珠宝，我是他的客户。我跟你那儿买100万的保险，这个时候我是你的大客户了，保险我又砍不了价，对吧？珠宝你是不是得帮我砍砍价啊？那还得上报领导啊，他同意的话可以，他不同意我也没有办法。那或者这样说，那在工作中的时候，你现在的公司有你在做事情，突然你的那个大客户打电话说，我家里有点什么事情啊，我需要你马上临时来帮我，你会怎么办？在这个时候，他是你的大客户，我跟他说我现在正在上班，下了班去帮他解决。现实吗？现实，我有加班的，一般客户不这样刁难我的。一般都这么刁难，对，只有像陈浩这样。我在上班嘛，而且我跟他很明确的告诉他，我现在在珠宝公司。你现在还在给那些续费的用户在提供服务吧？续保是是是是是的。你每天大概要花多长的时间？现在几乎不多了，就是我会给他说，我说你打咨询台，咨询台会告诉你现在谁会为你做服务。如果他又把电话打到我这儿来啊，然后我会问清楚，才会用我的时间去。有在继续开发新客户吗？不开发了。来吧。差不多可以了。有些问题没有办法问出终极的答案。他又是一个非常坦诚的人。保险他很慢，不像你们现在、就是。你还没心没肺的还往下说。那你为什么不回保险公司了？你都是资深客户经理了。因为我在那儿做不了团队，我只能做业绩。但是你做了团队才能真正的发展下去，做业绩很累。你咋最核心的那个问题你就忘了回答了呀？你之前跟我说的是什么？现在的那个体系当中很难有五险一金，对不对？对，想要求个安稳。对，哎呀，来来来，时间不多了，选吧，第二轮选择去火流。还有六盏灯，来听一下他们推荐的职位，从刘亚彤开始。店铺销售，店长助理，然后我看到你住在石景山，可以负责我们西边的店铺。刘佳勇，给你我们 PVGO 这种大客户销售岗吧。咖啡 G 给你的岗位是加盟授权经理助理。我想给你提供的岗位呢是高级顾问，然后在我们北京的店铺。陈浩。优胜教育集团给你的是我们加盟连锁事业部的客服主管王玉泉，直接让运营总监直接来带你，然后你是做他的助理。考虑一下，六盏灯灭掉四盏，去吧。哎呦，太难取舍了。严总，我非常非常喜欢您的个人魅力，我线下想跟您交朋友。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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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太感谢了太感谢了，对，谢谢谢谢谢谢。对不起，我太难取舍了。
你百度完我以后，你肯定会抱头痛哭，失声痛哭，没完没了了。来，抓紧时间，徐冰。有请王玉泉、阮西子谈钱不伤感情。你怎么留下王玉泉了？我喜欢金融和珠宝。你懂互联网吗？真的不懂。那你不去传统行业，你怎么去互联网金融行业干什么？我刚才已经跟徐冰说了，我说你又不了解我是谁，对，你百度完我以后，你肯定会失声痛哭，抱头痛哭。然后我们又有时装，又有互联网，又大电商，而且它是中国传统服装。对，你灭掉了一个特别特别适合你，你特别适合传统行业。对对对，你本来就有亲和力，可以做销售岗。没有办法，这就是规则，好不好？我一忍再忍，放宽了尺子，给了你这个机会，是吧？啊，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到两位老板？来，把你们的薪酬写上去。写好了吗？请揭晓。王玉泉不服气，我出个一万加。来吧，你有问题可以问一下。可以管吃管住吗？因为我家离得很远。我们有员工宿舍。啊啊。哎，你等会儿，你管住你孩子怎么办？我可以一两天回去一次吗？因为家确实太远了。你是不是七岁之前是孩子安全感的重要建立周期，不能缺母爱的？你不要认为你一两天回去一次就算尽了母亲的义务。这个。你这太不懂教育了。我觉得我们的上班时间应该可以帮你解决掉这个矛盾。我们早上是9:30上班到晚上的10点，然后，你做一天休一天，所以你完全有时间回家可以照顾孩子的。你把我灭了以后，只能去西珠宝，因为我打算提供给你的职位，你都没认真听清楚。我要在石景山万达广场开店，让你去那儿做店长助理，上一休一，还能带孩子，底薪8000+。对不起，我的天哪！拜拜。哎，但亚彤，你别忘了，他其实是没有传统行业的所谓那种实体产品的销售经验。他非常的有亲和力，他会把那个店里所有进店的客人逗得非常高兴，就连我这么难取悦的人都这么高兴。你也知道你难取悦啊？废话，我怎么能不知道呢？人无完人，谁没个缺点呀？对，连我都能被他取悦，所以我相信我店里的客人都能。亚彤，以前发生过这种情况，就是学生选错了，他信你再见。私下再沟通，这个，看有没有可能性。对，他已经翻篇了，这你可以接受吗？我们现在来讨论，没有这种可能性。我是一个非常傲娇的总裁啊，从来不对我灭灯的选手手下留情。所以你们看好了啊，下次到我这来面试，如果看上你们了，赶紧来啊！我要是谢谢再见，你还要我吗？哎呀，他都说了不要 了。哎，你这情商，那他俩怎么办啊？你现在无论是选任何一家，没有一家是高兴。15秒钟时间，西珠宝金融一号店，或者是谢谢再见，请问你的选择是？金融一号店。今天的表现，说实话，我不太满意。那个到最后了以后，我有点晕晕乎乎的。来之前应该把各家企业都了解清楚，以后的选手如果要是再来这儿应聘面试，不要犯我这种低级错误。有摆过地摊，开过小店，2005年开始呢创业，到现在呢有10年时间，积累了一些经验，10年赚了2-300万左右。我的优势和不足呢，其实就一点，就是太聪明嘛，可能我还是需要有个更大的平台，然后能让我去创造价值，去体现自己的个人价值。王健波，28岁，浙江人，金华高级中学学历。主持人好，主持人好，各位所有位 boss 大家好，现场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叫王健波，来自于中国十大一聚城市之一浙江金华，2005年开始创业，到现在呢已经有10个年头，摆过地摊。然后呢，开过小店，做过淘宝，也搞过阿里巴巴的这个诚信通网站，然后呢，当然也弄过独立网站，还有开过餐厅。那在韩国留学期间呢，也很荣幸有一次机会和马云有过一次当面的这个交流，当然也是在韩国留学的时候呢，有一次机会
欢迎我们的习大大来韩国访问，然后呢也被上百家媒体包括 CCTV 推上头条，谢谢大家。你今天戴这个眼镜是要起到什么作用？比较喜欢这东西，就是想去买了，但是现在戴时间长了之后呢，就这个东西经常会忘记充电，然后就会只是当成一个近视，所以这没有电，对对对对，没有电，就前面没有一个东西挡着，你不舒服。习惯了，两年多时间戴下来。那个王建波是，哎呀，我推荐你特别忐忑，反正不太靠谱的一个求职者，他做过很多创业经历啊。其中呢，这个阿里巴巴 B2B 的一个店卖文具，当时年收入上百万，有20多个员工，啊，但后来关了。他现在做了一个公司，做创业培训，他现在想把这公司关了，然后来求职。不，没有关，没有关。反正你最终你找到工作了，你就要关了嘛。我觉得我不会去关这个公司。你不关的话，那哪个是正职，哪个是兼职？这个有些我觉得可以共处的吧，这个不一定说一定。是可以共处，但如果你有一份兼职的话，对你今天的求职是不利的。没有没有没有，这个公司开在这里，但是我不去运营的话，其实很多选手都这么说，但是始终是要分心的。就你创业成功吗？我针对的培训主要是初创的人，就是刚刚大学生，就好像PVGo 我也了解啊，然后呢，我还是蛮喜欢 PVGo 的，他组织这个比赛，但是，我个人还是会等会还是在我 PP 当中可能会给 PVGo 会提一些小意见。但是我在给我们这些大学生在培训的时候，不要回避这个问题。刚才嘉荣问你的是你创业成功吗？他首先确认，你只要确认成功或者在我定义当中的一件事情确定了去做了，那就成功了。那是在忽悠人啊！去做了就是成功了，那以后大家世界上全是成功人士了。小成功是能赚到钱叫小成功呢，还是说你在一件某个创业项目能维持一段时间叫小成功呢？一定是赚到钱。一切不以赚钱为目的的创业都是耍流氓。那这一点我很不好意思说一下，就我钱赚的不多，上百万是没问题的。我开的车其实也不太好，就辆奔驰。那这个算不算成功？我不知道怎么去定义这个事情。肯定不算。啊，赚到300万。我觉得算呀。不不不不，赚到能赚到300万的人，你可以教别人怎么赚到300块。一般赚到3个亿的，可以教别人怎么赚到3000块或3万块。对，这个我很认同。你去理解这件事就可以。所以说我教的学生到现在为止，一个月没有像我一样啊，就可能我一个月能赚10-20万，但是我培养的学生到现在为止做得好的，他现在一个月月收入2万以上，很轻松。建波，我特别好奇，就是你看你到现在为止谈到你自己的所有的这个工作经历，你是很骄傲的，那你为什么会选择再出来求职？其实这10年当中不是一帆风顺，在创业第四年、第五年的时候呢，其实我自己碰到了一些问题。那么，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其实我自己，你现在能不能直接的回答？对，我觉得你聚焦一下，就为什么你要来面试，尽量简单。因为在过程当中，因为我碰到了我自我膨胀这个过程当中，我的公司其实走下坡路了。其实我当时负债也有200多万以上，扛了2年多时间，我才把它赚回来还掉的。到现在为止，我找工作也好，我创业也好，我不是为了钱，我要先创造给企业创造价值。体现自己个人价值。那你就形容一下你要挑的这个老板是什么样。在座的有3位老板我还是蛮喜欢的，一位是我们优生教育的这个陈总，还有咖啡之翼的这个神仙姐姐，还当然还有 PVGo 的这个刘总。可是我们三个各有不同，性格不同，价值观不同，至少在这个平台上面你们体现出来了。你这样，你既然对三个人最了解，就聊实在的啊，你们对他了解什么？你来说，首先说人有什么各自的特色。共同点就是喜欢说，或者我觉得可以再聚焦一点哈，建波，你觉得你能帮到三个老板什么？你一直说你想帮他们，等我在 PPT 这里有。这样吧，你就先点。建波，我真的没聊。哎，稍等一下，慕言，我真的觉得你是来面试吗？我觉得你说话能不绕吗？我觉得沟通你是在浪费大家时间，你知道吗？你能不能别玩虚的好吧？推荐陈那个点评陈浩，三个人微博我专门有了解过。刘总呢，他在微博上呢，他喜欢去晒一些，到学校里去一些演讲。尹峰的微博呢？自拍。我特别喜欢看神仙姐姐自拍照，而且这个服装会经常换。我还是不知道建波，就是你讲的这些内容和你求职有什么关系？对啊，你是关更关心这三个企业，还是更关心这三个人的私人生活呢？其实你也了解的不够深入。你要说微博，其实简单的几个字就可以了。一个喜欢炫富，一个喜欢臭美，一个喜欢自恋。
但虽然都是，但我这是开玩笑啊。但是其实很多的内容，他们其实都是在微博上也好，在自己的个人语言表达上，都是极有个性的，而且这种个性完全不同，你根本没有说出来，说了一些虚无缥缈的东西，一点不实在。而且你没有透过表象去挖掘他背后他真正的逻辑是什么。来，接下来让我来问。 他最牛的时候，据他的这个介绍当中说是年收入上百万，有20多名员工，对吧？对，这是哪个企业？是做文具礼品批发的，最多的时候员工20个，其实有40多个，因为当时还开了一个餐厅。你那个收入上百万是营业额上百万是吧？不，营业额哪利润？对，毛利毛利润。那营业额有多少？高的话有70-80万有的。那你当时 B to B 的这个业务毛利有多少？20%以上吧。哎，那问题来了，40%。你看你七八十万，这是最高的时候七八十万，对吧？那平均一年的流水差不多就是700万。其实你按这个算，对，700万你毛利是20多，也就是说你的毛利大概就100多万。那你雇20多个人，你工资都不够发的呀。不，你不能按这个去算。其实房租呢？像我们陈浩最会算账了，陈浩来问。 他已经其实告诉我们答案了，因为他财务知识很差，他把曾经到手的营业额作为他可能赚过的钱。不是，为什么说我这个营业额记得比较牢呢？因为当时我有申请过贷款，但当时他做这个贷款的时候，他其实他要拉这个。你又扯远了，最后是不是破产了吧？负债了，最后。也就是你曾经手里头过一笔钱。也不是。什么叫赚到？就是这个生意在合法结束的时候，交纳了所得税以后，得到了分红。 揣到兜里的，那是你的合法收益。你听懂我意思吗？你有没有交过所得税、企业所得税？当然有正常的这个企业的这个发票啊、收入这都有的。不，我没说发票，那是营业税。我就说你所得税，你交了多少钱？我个人没有交过。就是你曾经花过别人的货款吗？你花过现金流呗？这都还争什么呀？你也没交过所得税是吧？那企业有开过发票的，我们都要开发票的呀。开发票。所得税。 你还搞，交人家创业，你连什么叫营业税，什么叫所得税，你分不清。我们就交一个税，啥税？什么税？普票税，开普票。不，那是普通发票是吧？偷税漏税，你这年。没有。而且在他这个岗位上面有记录的就是，不到一年吧，13年到14年嘛，对不对？对，一年时间。对，你就觉得已经积累了可以去。 去再传输别人的这样的能力了，我觉得这个依据非常的薄弱，太苍白了。在你这个电子商务策划的岗位上面，你有个什么经典案例？淘宝算不算？阿里巴巴算不算？05年开始做到现在，10年没停过。案例，案例，案例有，等我 PPT 有。好吧，既然他这么想越到第二关，我们就第一轮先选喽。第一轮选择去火流。 还有7盏灯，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PPT 终于来到了，来解读一下。第一张 PPT 呢，是我在烘焙连锁公司里面做的这个一款产品包装的一款产品。第二张呢是带来在韩国留学的时候，欢迎我们这个习大大，然后被媒体这个报道的这个新闻。 第三张呢是14年11月份到现在为止的一些培训的一些经历，这一张呢是我们开的这个新思维营销魔法学院，我们的一个学员的收费是16800块钱7天的课程，然后其实我们当时就是只是做了返还给他们，收了十几个学生，为什么做返还呢？这就是我刚才说了，其实我们做这些东西我都是营销炒作，对了，如果按这样说的话就是这个意思。 这一张是我在我们那个神仙姐姐她微博里有看到的一个他们做的一个营销，为什么不换一个方式说，让海涛和我们的这个陈欧到店里来去点餐，这样的效果会不会更好一点？作为我来说啊，如果一个好的店，他如果生意特别好的话，首先店里要先排起来，你的外卖才会有单子。我就问你一简单的问题，外卖订餐人群有什么特点？大概分哪几类？ 白领占大多数，还有一些人是可能是窝在家里不愿意出去的。还有吗？学生。行，需求分类是什么呀？为什么这些人就会点外卖？北京冷呗。<笑>刚下雪。在我们浙江还穿了T恤衫呢。因为冷，所以点外卖。不，懒也有懒，然后有些都不方便出去。冷，懒不方便。对。你说的这些因素里，跟看没看见排队有什么关系？ 在淘宝上，其实，在阿里巴巴，其实，在很多的互联网平台，包括说，可能有些啊，
我觉得他可能他都会有一些刷单的一些成分在里面。王建波，我刚才我其实说的时候你应该听到了，我说你从来没有正面的回答过一个问题，就是刚才这个陈总提到说刚才你回答的问题跟这个你说的店面是不是排队有什么关系，你现在又谈到淘宝去了，能不能就仅就这个问题直接回答，我觉得简单一点。对，正面。我觉得他就没有办法做到正面回答，因为他本身在这个领域上他也不懂，然后他只是列了跟这个节目有关的一些现象而已。反正不管懂的不懂的，我就先把话抡出去了再说，没有知识体系在下面就做支撑。其实说句实在话，当我在旁边仔细看建波手舞足蹈口沫横飞的样子的时候，看上去真的像导师。我也知道这小伙子其实挺聪明，应该也挺勤快，但是太不踏实，踏踏实实一点，对不对？而且你今天要求薪资其实并不高，5000，但如果你不是那么不懂装懂的话，也许今天的局面不会是这样。所以接下来咱们谁也别装，怎样就怎样。你今天是想去这三家企业对吧？我对这三个老板比较喜欢。你想去哪家企业？有明确的目标吗？其实我心里一直住着一个人，这个人呢其实了解了蛮多，因为这个人比较喜欢拍照。嗯，然后呢我经常会去看他的微博，看他的自拍照。嗯，就是我们的神仙姐姐。嗯，那你这样好吧，我给你一个机会，既然你嘴巴这么伶俐，现在录一段视频，就是你心目当中优秀的神仙姐姐，你来夸一下她，说。我能不说吗？哎，我一直没搞清楚你为什么来，刚才我以为我搞明白了你是来求偶的，结果你又不说，哎，我又搞不清楚了。其实我单身，对。这，陈总，对，蒲老师选啊，我嘴真欠。第二轮选择去火流。我个人觉得他没大说的那么糟糕，就是有点轻狂嘚瑟嘛。他很有创造力，对市场很敏锐，对顾客也很敏锐，小聪明不错，大智慧没有。我觉得是一个完全可以打造的人才。我给你一个项目经理的这样一个头衔，但是是有试用期的。咬牙，没关系，3个月试用期。谢谢。薪酬？给低点没事。起薪8000吧。太多了，试用期我觉得没必要这么高，真的。这么多老板，对不对？这么多老板，包括主持人，包括推荐说这人很不靠谱，对不对？我觉得到底在只要心在一起就可以。其实蛮开心的。真的蛮开心，然后所有人都灭了，就他一个人在留着的时候，如果说一个人表现出他的缺点，但是这个老板他还喜欢你的话，哪怕咖啡之翼给我开一个他的门店的这样一个店员，我都愿意去。涂磊老师好，在座的天津卫视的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要求一个特权，请涂磊老师批准。什么？就是我念完这首我给选手写的诗以后，我申请去洗手间拒绝跟他交流好吗？那是你的权利。我专门为你写了一首诗啊。谢谢。不知天高地厚凭老板，不羁年少轻狂秀经历，不知所云瞎喷乱盖知识浅，不顾廉耻乱扯乱盖假求职，真为无知可笑，真可笑。谢谢。我也有事听完再去洗手间。帅，本是后山人，偶作钱塘客，醉舞金阁半卷书，坐井说天阔。谢谢。这个老板他总结的这个大优势，恰恰可以反映他这个人，他还是只是会看一些表面的一些内容，他不会看本质的一些东西。在场上我们这么几分钟，我觉得是很难很难说了解到一个人的内心深处的。我反而觉得其实他身上有两个闪光点，我觉得比较值得去说一下的。现在很多人都不明白90后喜欢要什么东西，我觉得这点是值得去关注的。第二呢，现在很少人，特别是做了几年媒体出来做策划的人，什么样的新闻能上媒体，这个我觉得是一种天生的能力，这种人确实有他可取的地方。我觉得如果他到影峰那边去的话，对他咖啡之翼的这个品牌的在新闻上的运作，媒体上运作，一定是有他天生的好处的，我这么觉得。所有的话语集中在
在一起，其实跟我们刚才的判断是一样的。这个小伙子不是一无是处，但是如果他还这样浮躁的不懂装懂，很有可能让自己仅有的才华无处施展。好吧，十五秒钟时间，请考虑。咖啡之意，或者是谢谢再见，王建波，你的选择是？咖啡之意，但是我想让咖啡之意降薪。没用了，你跟他下台商量去吧。有这么大的舆论，对不对？我觉得我这还蛮开心的。这个东西都要分两部分的吧？可能有11个老板不喜欢，那有一个老板喜欢，那也其实也就够了。这个认同也不需要说所有的人都认同你，所有人都给你留灯。毕业之后搞过科研，然后后来呢就个人创业，创业10年欠了太多的人情和金钱。我觉得现在这个时代呢，成者老板，败者打工，所以现在又想回职场来。近两年的规划就是用一份稳定的工作，尽量的赚钱。陈刚，46岁，北京人，4城大学基础数学专业。大家好，我叫陈刚，字铁刚，来自北京，本科是北京机械工业学院管理信息系统工程专业，后来又学习了基础数理，搞过科研，干过生产，跑过销售，自己创业了7、8年，最后的结果就是当不好老板，就做点力所能及的，所以今天来谋求一个销售培训，或者营销策划的工作，谢谢大家。这是我的简历，主持人好。来，你的推荐理由。陈刚大哥46岁，经历非常的丰富，然后偶然呢看到《非你莫属》这个节目，然后呢想通过这个平台来实现自己心中的长久以来想要做培训师的这个梦想。我觉得在这个年纪能够勇气登上这个舞台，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可贵的精神啊，所以我支持你。谢谢。陈刚大哥是硕士肄业，对，怎么了？在日本留学的时候，读完1年之后，这个家里出了点变故，家父突然间病逝，哦，然后家里就剩老的老、小的小，全是女人了，所以就决定放弃学业了。家里需要你来扛啊，对。那回国之后都干了些什么？去进的食品厂，做的基层的生产管理，出来之后跑的保险。我看这儿这个你有一个这个工作中最难忘的事是售出满额保单，对，打破公司记录，对，能跟我们说一下这个？我这张保单呢，满额保单的客观标准就是保险公司敢于承保的上限。您当时那保单是多大金额？然后保了多久啊？一个儿童险，保额是重疾50万，保障已经达到了保额上限，一个婴儿能达到的，对，保费。是年交15000多，就是说像这一类的保单，在您的整个这个销售保险的业绩当中，它是不是很常见？还是说昙花一现，就这么一单？满额保单在保险公司也不常见，一年可能也就出一张，不用说我一个人了。就是出在您身上了，是吧？对，这张单子做完之后啊，不久我就离开保险行业了，后来就创业去了，是吧？对，创业是这个狮首金项目。你那是多少年的时候？花了7、8年，前几年是设备研发，我们自己制造这个打卷全自动的打卷包装机啊，然后后来呢做了几年这个实际的市场生产，到现在是停了有1年了吧，去年整一年停了。怎么停了？3个原因，一个是资金达到盈亏平衡的这个规模之前资金链就断了，再也找不到钱了。第二呢就是环保政策，那么水洗行业都不允许烧煤了，还有一块应该是这个餐饮业受到的冲击。但是你所说的这3个原因，除了第一个原因资金原因之外，其他的国内的狮金厂应该都在做，他们怎么没有碰到这样的原因呢？因为没有人做我们这种租赁式的反洗的，他们都做一次性的。就在北京除了您在做的外，还有其他的在做吗？没有，就我做没成功。我现在直截了当告诉你，真的是项目选错了。我曾经有个客户在中国已经投了6000万，把市场已经做到接近1亿的规模了，然后我让他把它停下来就不做了，因为不是说在日本非常好的产品它就能够在中国火的，
是。所以你其实犯的错误跟他们犯的错误是一模一样的，提醒你一下。这个项目可以不用谈了，就是项目选错了。那个陈老师啊，您一项目是销售培训和营销策划的工作哈。对对对。其实我可能更想听一听，就是你有什么就是在您自己的职场生涯里头特别让您骄傲的这个销售或者是营销策划的经历。这个我给您展现一下这方面技能可以吗？现场好，陈总，请您配合我一下。行啊，给大家展现一下我作为销售培训师的基本技能。好，假设我是假设我是贵公司的一名新进教师，我准备了一个课件要给学生讲，请您把把关。这堂课的内容呢，八个字：忠孝仁义礼智信勇。这八个字的前七个字可以概括的讲是两个字：责任。个体对集体负责为忠，下对上负责为孝，上对下负责为仁，平辈之间相互负责为义，对陌生人负责为礼，对自己负责为智，口对心负责为信。当我们把这七项责任全担在肩上的时候，我们就能够达到忘我无我的境界。这个时候我们是无所畏惧，称其为勇。我们如果靠肩上担着这些责任来把握现在，我们是中正平和。谢谢陈总的配合。如果是真的，他没配合，他没配合你啊，对啊，他配合我了。他配合你什么了？我接下来就说，您看啊，如果是对普通员工的企业员工的培训，讲到这儿就可以了。如果是对销售人员培训，我会接着讲。刚才这个案例，我运用了四个基本的沟通的原则以及四步的说服术。四个基本沟通原则是什么？第一，在沟通之前，把没有成交的客户假设为已成交的客户。刚才我假设我是他的员工，他是我的领导，这就是一种良性的自我暗示，选择一种对方能够接受的方式，这是基本的沟通技巧。我运用了四项，还有一个四部曲，四步说服法。这四步说服法就是建立同情心、同理心，给对方危机感和紧迫感，然后是解决方案。这四步四段式的说服术呢，中国人已经用了两三千年了。早在春秋战国时期的楚哲说赵太后，吕不韦说子楚，三国时期的孔明说孙权，用的都是这种四段式。这又在像在讲历史，不得不打您说，真的打扰一下。您说，您说，我们说现在的效率很高，就是像我们如果要培训一个大学生，我们讲销售课程的话，我们就直接讲销售理论，但是一带而过，你一定会上干货的过程。每一个一个案例，马上这些我的下面的校园代理就应该知道如何去实现订单了。OK。但我听完你的这些东西，我不知道我如何形成订单。咱要空打空，咱今天可以讨论一晚上。干嘛空打空？因为现在就给我感觉空打空。那我们就来做一个案例。那我给您讲一个实际的案例吧。那好，那你把你这个要今天讲的案例，我们放到第二段，好吧？我们第一段先选一轮，可以？行不行？可以。你的最低薪金要求多少？8000。8000，有地域的限制没有？脚踏京津冀，头顶燕赵天，不出河北，就可以。啊，陈大哥出口就是段子。啊，引经据典，上通天，先问地理，下知鸡毛蒜皮啊！我们待会儿第二段再仔细考察一下他的能力。来，第一轮选择去口令。我，还有八盏灯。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刚才每灭一盏灯，陈老师就哇一下，哇哇哇！为什么要哇？伤心啊！伤心啊！为什么伤心呢？毕竟，那什么嘛，那什么？失落呀，少一家企业。失落也是正常的呀，灭四盏灯不算多嘛。我想解释一下，我解释一下，秦老师，我特别尊重您，我都想叫您陈叔叔啊。但是我们因为是互联网公司，我们对节奏非常非常非常快，包括你看我自己说话也非常快，然后我们加班啊也很拼的，所以我觉得可能不是非常非常适合我们，所以我是因为这个灭灯的，所以我还是特别尊重您的。谢谢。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就是太极营销培训体系，它不同于西方的市场营销体系。那么我想通过一个简单的游戏跟大家说明这个太极营销的实质，想请两位男士和一位女士。女士要求着长裤，刘先生，着长裤的女士哪位愿意来？我来吧。OK， 谢谢。我们通过一个简单的游戏，几分钟，后边那个那
那位猛男显得比您猛点，一会儿由您作为选手，一会儿我们来一个太极，好，然后您来跟他对抗。我跟他对抗。哎，您呢现在作为这个导师、助教、助理教练和这个对助教，就是沙包、沙包，对对，肉沙包，沙包，好吗？我来做，然后您跟着我学。一会儿啊，您做这动作，抛脸，做这动作啊。我请二，二，二啊，一二，一二。两只手过来的时候，你把它从中间分开，对，把它岔开之后压过来，压平。三啊，注意您的三，要亲上，要抱上了。脚底下上步，抱他后背，这就算咬着动脉了。动脉在这个位置，试一下。你们俩比赛，刘总在这儿做保护，在他后边，万一他被打下去接一下，好吧？预备开始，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 ，OK， 谢谢，对。用这种方式筛选天才型销售人员，基本上您符合第一关的标准。哎，老师，我才听懂，我们刚才做的是销售培训是吧？这是我想通过这个游戏说明的是什么？素质、绝对优势、技巧，最好的技巧。那么，最终发挥作用的是什么？是态度。这就是太极营销的根本，态度是虚的。大部分时间我讲课的时候做的这个实验都是双方没有动。谁都没有动，站在原地。来，谢谢，谢谢，谢谢。来，抓紧时间把 PPT 第二页 PPT 第二页。刚才我通过这个实验，就是想说明，如果你不给他充分的态度，他是不会有行动的。我们的行动会影响到客户的态度。那么素质来说，没有素质的技巧是花拳绣腿。那么我们衡量任何一个人，都可以先从这三方面基本素质来考核他。这样，陈刚老师啊，您说，我必须打断一下。您说，我特别欣赏你能把中国文化和现在的职场做结合，这是我欣赏的一点，这也是我耐着性子听的。但第二点，你讲这些道理有没有价值？有价值，但是有没有市场是另外一回事情。你说你去讲所有的这些态度的事情，跟我的销售技巧培训完全不沾边。我站在台上相当于五分钟多的时间，我不知道你要干嘛。所以陈老师，您现在讲到刚才那个咱们那个整个那个培训是。每一个环节是怎么思考了吗？现在思考的就是这样，大部分这种情况下双方是都不会动。我给了女士最好的技巧，最凶狠的技巧，不会起作用。刚才咱说了，技巧是细枝末节，您有一个超强的身体素质，绝对优势的身体素质也不会起作用。刚才这个游戏也体现了，您会退让，因为您有种种的顾虑。销售人员也一样，销售人员不行动，你在后边推他都不会动。其实他是这样，销售人员的意识形态，我到这样吧，我觉得其实解读完好吧。那么刚才销售培训呢，就算过去了。营销策划提案，我以咖啡之意为例，售前服务增加这么一个手巾卷的话，人均消费增加10%，客流量增加10%，那么营业额就会增加21%。这个10%和10%是怎么算来的？数据的预测，我们一个期待值，实际值也有。我不否认上毛巾可以提高。客户的这个体验感，但是他怎么跟这个经营数据来的？因为你没法说清楚毛巾增加体验感跟增加消费之间的实际关系是什么。他有没有下一页？有下一页，我们就快走完吧，有下一页不去点评了。下一页就是售后服务呢，可以提供无国界美食相符合的扣题，那么传播世界文明，在这个墙上展示一些古希腊的文明，这是地中海的文明。行，下一页以及还有没有了？OK， 就这样。陈老师，您说。你研究了这么多东西，说实话，你没有一点点的实践基础，全是靠你的理论所想的东西，这是我非常非常担心的东西。其实我一直非常尊重刘总，从欧洲的标准来说绅士，从中国标准来说君子，但是今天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表现得有点不到，这个让我很意外。陈刚这个大哥一看就是有点才气和傲气的人，他已经形成了自己的系统和思想，想要改变他或者想让他适应新的团队和打法有点难。可能因为这个现代的年轻人的这样的一些这个接受的习惯，还有包括很多企业的不同类型，所以您的课程呢一定不是能够说适合所有的企业。
或者是更多的需要结合每个企业里不同的营销课题去做做落地，这样的话大家才有可能去接受到你培训的价值。哦，这是我给您一点反馈。OK， 没问题。这个我不得不打断了，再这样说下去不会有结果。一个在讲文化，一个在讲效率，我认为有些事情值得商榷。OK， 好吧，我再问一下您，最低薪金不低于多少？8000。来，第二轮选择去火流。还有两盏灯，接下来我们直接进入谈钱不伤感情。来，有请。来，请写下你们的薪酬。来，7000加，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到他们？工作地点以及工作岗位，工作内容。对，我们加盟连锁事业部的商务拓展专员吧。可能您现在的情况呢，我想从这个培训专员这样一个职位开始先入手。如果未来您能够在营销方面有更好的表现，我觉得也可以考虑是不是能够带领营销团队。可以，没问题。那个我跟他对你的看法出发点都不一样，他是比较欣赏你对这方面的这个才华吧，是吧？其实我是欣赏你那个钻研劲儿，但是我对你现在这套打法我认为是过时的。其实现在很多年轻人就是被太多的禁锢思想，老在要求他们的态度。其实你作为销管设计者，不要强调员工的态度，而是想你怎么让他更简便。其实现在的思维是不销售的营销是最好的销售。其实我觉得如果你到我们这儿，可能会颠覆你的一些想法。我不知道你愿不愿意被颠覆，愿不愿意切磋成长。因为我们觉得好的产品是不应该去，你是想他去还是不想他去？不，我就是说他，如果他是个好学钻研的人，我们可以成为良师益友，对吧？如果他是个刚愎自用的人，他觉得他不愿意接受新的东西，或者他不愿意被否定，那可能他就会去选择来吧，自己选吧。我也选，好吧。来，15秒钟时间，请考虑。优生教育、西珠宝，或者是谢谢再见，您的选择是？我选择西珠宝，谢谢。光顾了解是自己的这个理论了，我可能需要回去反省一下吧，看看他们说的有什么建设性意见。由于家庭的原因，我从初中开始就一直兼职，大学这几年自己挣够了生活费和学费，自制力特别强，认为一件对的事情我就非常坚持到底。人不对自己狠一点，永远不知道自己有多优秀。张学勇，男，23岁，山东人，大专威海职业学院机械设备维修与管理专业。主持人好，你好，金建老师好，现场的12位老板和台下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叫张学勇，今年23岁，来自于山东德州，就读于威海职业学院，学习机电设备维修与管理专业。因为小学成绩优秀，被著名演员杨童书资助过；因为初中勤奋刻苦，被德州副市长资助过。从初中到大学的所有生活费和学习费都是我靠自己的双手挣得的。我做过小工，搬过砖，和过泥，发过传单，做过校园代理，去过上海的吉列、北京的京东、天津的玻璃厂、烟台的富士康、青岛的海尔、青岛物流等一些企业进行兼职和实习。今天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我倍感荣幸。在此我想获得一份与销售类、管理类有关的职位，或者台上的12位老板认为适合我的职位。谢谢大家。为我简历。来，你的推荐理由是？学勇的家庭比较特殊，他从小是跟姐姐相依为命长大的，所以初中他就开始自己打工，最多的时候一天干3份兼职工作。最近呢，他参加了一个北京教育网举办的全国的实习生大赛，有5000-6000人参加。目前学勇是这个大赛的第一名，啊，谢谢你啊。你是一路苦过来的，但同时也磨练了你非常坚强的意志，我推荐你，谢谢，会成为一个好销售的。
这个你刚才所说的这一路的历程啊，比比都是辉煌，比比都是沧桑。推荐人说家庭生活条件比较困苦是吗？对，来跟我们说一下家庭情况。就是因为我从小跟姐姐相依为命。不是，为什么是你们俩相依为命？父母呢？没有，父母走了。对，妈妈是妈从来没见过。从来没见过。对，是等于一有了你爸，你一来到这个世界妈妈就走了是吗？那父亲是在你多大的时候走的？父亲是在我上高中的时候，然后在那天津出了一场车祸。出车祸。但那还好你还有个姐姐。今天我姐姐来到了现场。姐姐来到了现场。来，掌声欢迎姐姐。主持人好，我是张学勇的姐姐，我叫张荣华。这是一个怎样的弟弟啊？我弟弟很能吃苦，也很求得上进。他所有的生活费从初中到大学都是靠自己赚取的，因为我的家庭条件也不是很好。你能说一件你和你弟弟相依为命当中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情吗？小的时候，弟弟有一次，被一个比我高的那个男孩子欺负了，就是我帮他去挡。我觉得这一件事儿是我特别印象深刻的。为什么印象深刻？我觉得我们没有妈妈，所以我作为姐姐应该保护她，所以这个在我心里面就烙下了一个印。你还记得这件事吗？记得，就从小我姐一直就特别保护我，让我得到那种非常亲、非常就是说没有母爱的那种感觉。那现在姐姐可能不能保护你了，要你自己靠自己，可以吗？可以。你想对姐姐说什么？或者说某种意义上是妈妈的这样的一个女性，你想说什么？姐姐，谢谢你这么多年来对我的支持还有鼓励。我今天来到这里头，我已经独立了，所以不管以后怎样，我都会自己坚强地活下去，都会自己努力地奋斗下去，绝不会辜负任何人对我的支持。老弟，加油，你是最棒的。你去给你姐姐拥抱一下。还蛮喜欢他的羞涩的，是，这是一种朴素。有一些孩子因为家庭的原因或者某种原因早早的进入社会，从此就有了一副犹太油腔滑调，他没有啊。你慢慢的平复过来吧，我帮不了你，你只能自己帮自己，因为从今天开始你是个爷们儿啊。这个你刚才说你获得过很多荣誉，有没有在一些学识或者是在一些竞赛或者是一些技巧上的一些荣誉，有没有？就是有一个那个最近举行那个晨星百校行吧，就专门为有梦想有那个靠谱的青年举行的，分为求职赛、创业赛和那个游学赛。你参加了哪个赛？我参加了求职赛。你拿了几等奖？就是线上第一等奖。那你都那拿了一等奖，今天怎么这么蔫了呢？你那儿求职拿第一名，在这儿这么蔫？因为那是就是我的那好多朋友都支持我。那今天不也有好多朋友都支持你吗？有没有在外面打过工或者是兼职的经历啊？有。挑一个最好的、最值得说的，跟我们说一说。首先就是那个在那个威海肯德基打兼职吧。啊。因为我觉得在里边兼职真的是一种，没法说，就是在里头是一种享受，可以吃。这是一种享受，不是那种吃，就是在里边那种氛围、特别令人高兴。哪种氛围？就是在店里头那个经理还有那个店长都对我特别的好，因为他们都知道我家的条件的原因吧。各位那个经理们都拿我当亲弟弟一样对待。但是恕我直言，你以后进入任何一个工作单位和任何一个环境，你都不可能因为说对方因为你的家庭情况和你和谐，你应该说对方因为你这个人的人格魅力或者你有能力而跟你产生非常好的印象或者是良好的工作互动关系。对、有可能是我在里边就特别那种属于那种特别能吃苦吧，就是别人不愿干的事我都干。比如说别人什么不愿意干、就是、你干？就是每次的时候那个倒垃圾干什么我都是主动自己抢着去干。每次那个就是他有高峰期过后，就是在里边扫地啊还有拖把什么的，我都是主动的去干。然后每个那个经理还有店长们都、这个你的工作精神我们不容置疑啊。我说你有哪方面过人的技巧？
就特别能团结人，人缘特别好。我们这十二个老板最不团结了，每次就吵吵吵，你把他们团结一下，给他们来一个两分钟的演讲，来。首先我认为作为一个团队要有非常热情的饱满力，然后还有激情，然后就是大家应该就心向往一处使。老师，我跟你告个状，他们为什么不团结？陈老板专门喜欢问别人的情感隐私，刘家勇专门喜欢秀自己的身材，他们完全不顾我们的整体利益，只考虑自己的个人喜好。你觉得应该怎么团结他们俩？那个家勇哥，你首先应该以那个找着自己的共同点，因为你们在某种方面可能还有共同点嘛，可以发表自己的见解。你们两个人就是各自有各自的优点啊。那他喜欢秀身材怎么办呢？那就让他秀吧。包容性非常强。那位喜欢问隐私呢？那就让他问吧。也不是，就是触及到。我告诉你啊，张学勇，我们这个考题不是开玩笑。既然说你有某种人格魅力可以团结大家，那我觉得这也是一方面的能力，你要把它施展出来。朴素固然好，但是面试的时候应该放开胆来展示自己的技巧，不能够老是畏畏缩缩的。嗯，你今天要求求职的是销售类吗？销售类。你要求的薪金不低于多少？3000。好，来，我们第一轮选择徐厚林。还有八盏灯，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天生我有才准备了什么？准备了 PPT。来解读 PPT。这就是我那个在校园的经历，参加了一些公益活动，比如说孤儿院义工、爱心一日捐、养老院义工等，还有多次献血，献过4次呢。这是我那个社会经历，然后每年的寒暑假都没有回过家。在所有的这些单位当中实习，你的工作大部分都是一些什么工作？有操作员、发票员、还有分拣员、还有那个服务生，还有训练员。有与人交流的工作吗？大部分都是那个流水线什么工作。大部分都是不需要交流的工作。对。这些经历你是怎么找到的呀？就是自己去问嘛，单独的去问，然后说你们这招人。是自己问出来的。那比如说像北京京东，你是怎么找到的？就通过一个那个五八同城那个网站。自己去面试。来下一页。这个就是我独自去过的城市吧。是旅游吗？不是，在里边当小工。哦，也是打工。就是业余时间，然后就拍的这些照吧。对哪个城市印象最深呢？我觉得对上海比较印象深。为什么对上海印象那么深呢？因为站在那个人来人往的大街上，我觉得自己当时觉得自己特别渺小，就暗自下决心，要多年以后一定要开创一片属于自己的天，然后我就一定要努力实现这个梦想。来下一页。这个是我对自己的一个评价吧，无论是校园经历还有社会经历，我都学到了很多东西。还记得家勇的一句话啊，就刘家勇哥的一句话结束，人不对自己狠一点，永远不知道自己有多优秀啊。你觉得我们今天对你狠吗？不狠。你要不要我们对你狠一点？你扛得住不？扛得住。扛得住啊，你说的啊。然后我们就先请刘家勇对他狠一点啊。涂磊老师，我先问你，你对自己最狠的一次是什么？一天做3份兼职。其实你知道，所谓的对自己狠一点，一定是要完成一个目标，特别特别的努力。那个算不算？就是在那个去年去京东实习的时候吧，到晚上8点了，当时那个老板那个车没有来，他说坏了，然后一人给我们5块钱打发。就是让我们坐公交车走，当时已经9点多了。还在？不，这都叫吃苦的行为。哎，你能告诉我那5块钱你走了多远吗？走了20多公里。这挺狠的了。20多公里，我当年也从东四走到了高压地，4个多小时。我想问你，也20多公里，4个多小时回家。他的这个狠劲儿，要是用在更有效率的事儿上面，对。对的，太狠了。就他本身就是，如果你用在学习目标上，我相信你小伙子以你的这种淡定，你能做得很优秀。不是，我其实特能理解他的这个角度。他做的，对，我觉得他其实他解决的是很底层的生存需求问题。对，就是对你来讲，你自己最理想的生活状态，5年或者10年以后，你希望过上一个什么样的生活？首先来说吧，就是先能自己能生活了，然后再说就有能力了，我可以养活姐姐。这就够了嘛。其实学勇，我想问啊，
啊，因为你是这，你看你实习了十几个企业，我为什么刚才追着问你，但还都挺有名，你是为什么要去这些企业，就找兼职工作去这些企业呢？就是开始的时候就对很多城市比较向往，然后通过我可以在那里边学到一些东西，然后挣得那个生活费，然后可以业余时间我可以去看看那些大城市，还有竞争与激烈的。很多人是拿着父母的钱旅游一圈去看看，你是自己去找的工作，对吧？完全自食其力去看看，你这才真的叫看一看。可是有一个矛盾点，就是我想问一下张学，就是学勇，你其实在京东这个做发票员，虽然是兼职，你月薪都有3500了，然后你现在求职的薪水也是在北京只要3000，那你我觉得你还不如就做原来那个兼职的工作，不是更好吗？钱对我来说并不是太重要，就是我能够在里边能够让我真真正正的学到东西，给我的工资和我给企业创造的效率是成正比的。他是一个非常传统和踏实的孩子，而且他今天他要求的薪水也不高，踏踏实实他也能干好基础工作，可以选了。来吧，第二轮选择去火联。还有四盏灯，谢谢老板。来听一下他们推荐的十位。我今天先给你一个基础岗，也就是我们 PVGo 大学生创业职业养成平台的一个校园地推岗。负责任的讲，我觉得你不是特别适合做销售，应该做一个自己更擅长的事情，先从这个基础的仓储运营助理开始做起，未来是有机会实现你的人生目标的。开飞机给你的岗位是营运督导助理。优胜教育集团给你的是我们加盟连锁事业部的地面推广专员。来四盏灯考虑一下，是吧？谢谢你。来，有请陈浩、嘉勇，谈钱不伤感情。来写下自己的薪酬，请揭晓。3500、3500，两边都是一样的价格。来，有什么问题要问的两位老板？就想问那个嘉勇哥，就是在里面我有多大的提升空间，就是教育方面的。我们每星期我们都有大量的线上培训课程，包括我们也有金牌训练营，都在寒暑假，很多我们非你莫属老板也在去给我们学员上课。本身入职这份工作是你的最基层的一份工作的开始，剩下其他的就靠你的对自己的那份是否够狠的决心了。还有问题吗？刚才大家都在说你能吃体力上的苦，但是你可能没有想到什么叫心理上的苦。其实要去挑战一些你认为不可能的事儿，比如说你可能认为不太可能再读本科读硕士，你可以挑战啊，对吧？你知道你姐带着你这么些年来，真正的苦不是身体上的苦，是心理的苦。我相信她在成立家庭的过程当中，也因为你可能会有一部分的难处。但是其实一个人真正要吃的苦是心理的苦，而不一定是体力上的苦。你明不明白我的意思？以后说话声音可以大一点，平等的交流，提起勇气，好不好？好。来，15秒钟时间，请考虑。优胜教育福能集团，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福能集团。福能集团的嘉勇哥吧，他无论是为人处事还是办事的方面都非常的平易近人，而且我觉得选择企业跟对老板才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觉得在里边可以真正能够学点东西。非你莫属由港荣蒸蛋糕独家冠名播出。港荣蒸蛋糕非你莫属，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天津卫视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IPTV 网络电视或者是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观看本期节目。郭靖宇导演的最新力作热血抗战英雄传奇大剧大秧歌，天津卫视每晚19:30正在播出。谢谢大家的陪伴，下期节目不见不散。